加肉？我也要加肉。要不要加鱼呀？可以啊。喜不喜欢吃？我喜欢吃鱼，鱼可香了。鱼怎么样了？鱼爸爸不会，你不太喜欢鱼，不好弄，爸爸从来没做过鱼。好吧，那我就给你要点鱼吧。虽然我是哥哥，我拿多一点，你是弟弟，你拿少一点点，我怕你累。好好，轩轩，咱们捞一个大鲨鱼怎么样？好吗？大鲨鱼你喜欢吃过吗？喜欢呀、没吃过，但是我也没吃过。我们家两个鲨鱼好不好？但是太大了，他们会吃掉我的。鱼很长时间没有碰到水就会死，哎，那水都给喝完怎么样？喝完？太脏了吧？哎，好哎，逗你玩呢。把鱼都吃光好不好？好嘞，那珊瑚扇贝都吃光。好，海底一个动物都没有了。